拜托，我都无考掉，你搁会考掉？啊，无辛苦状元是啥？马仔宝啦。马仔宝，嘿啦，就是啊。马仔宝，我都哪考到状元？这边哪有可能？等下，禀报赵王公，请问有啥物代志？无啥物代志，我要来甲阮同窗的来甲伊玩写字一个。刘先生啊，刘先生，哎呦，较袂着讲啥物哦？你的学问啥物外百，哈哈哈！哎呦，讲啥物你的人才外飘撇，啊讲啥物你外缘投，你安尼卡输我，对不对？我大项哦，拢卡输你，验过哦，敢若我考会调，你考袂调，哈哈哈哈！但是哦，我甲你讲啦，刘先生，无要紧，我这回哦考调，我大先替你铺路。啊，若过3年了后吼，若着你来考的时阵哦，我就得甲你撇过。你若考5分，我搁加2分互你；你若考10分，我搁加5分互你。安尼你嘛共款调，对不对？当然，你安尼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我讲到安尼嘴角断破，啊，你安尼无甲因，我哩要做你走，你无意思哦。你安尼看无起我呢？你算新科状元，你请你样啊！我虽然是一个草民，我同款我也是叫做刘双英，要提要挂优才你，我要来走。好大大你家长新科状元无咧，敢唔去甲会识咧？我啥都甲会识的。各位乡亲啊，我斗互恁听啦。若是今仔日吼，伊马仔宝吼会当中这个状元哦，根本就是拢摕钱去乌西来啦。伊根本吼，今日所考的这题目吼，写会出来就是拢偷看我刘双英下啦。恁大家啊，我甲你讲，你唔通听伊后白讲，伊就是我的同窗的啦。啊，阮斗阵出来考，啊，我考调，伊考无调，伊即摆咧怨妒，咧吃醋，伊即摆咧甲我抹黑啦。哎呦，我会去甲你抹黑。各位乡亲啊，每下早我拢透早就爬起来晨跑，大家拢知影。下早时也是无日头的，但是是安怎？我最近的肉会遮乌，根本我这肉的乌就是去互伊抹黑的。是安尼。你意思是讲，你比我较有学问，啊，我比你较无学问。无安尼，咱住喺大家面头前吼，咱来比看卖，看什么人较有学问。对你问，你若印得出来，我就学你讲你学问有影有好。好，做你问。天顶落雨，雨变水。是安那要讲落雨，无爱讲落水。对啊，我会对啊。迄饭落巴肚变成屎，是安怎？咱来讲食饭歹讲食屎。跟你讲哦，咧简单哦，这印的就出来。安怎？你不服气哦？我你讲，我的学问吼，唔那干那台语，我连国语哦，我都来会。好，我这摆用更直讲问你一个问题。好，做你来。人家说，花儿红来就不香，不香的花儿就不红，红的花儿就不香。为什么玫瑰花又红又香？嘿嘿，简单。这个响屁不臭，这个臭屁不响。为什么连环屁又臭又响？你看嘛，对，大家听到我呢哦，表示安尼钦服我，大家拢当做西我。你可怜哦，因这个答案你印得出来，你这根本就是草地状元。嘿，我袂甲你这个外行人讲话，甲你这个无学问、无知识的人讲话，我袂看你这个戆面，我要过来游街，行。状元游街，状元游街，状元游街。天啊地啊，哪拢这么无公平？亲像这个马仔宝，伫阮迄间学堂的，逐摆拢上尾仔名，哪有可能讲状元会去互丢去啦？啊，我这第一名才来考无着，怨叹。上命听字看面相，听八卦。听者。好好。先生啊，要甲你请教啦。你是要看面相，还是要听八卦，还是要听字？无，我来听字啦吼。哦，来，是啊。
少年的小字阁袂歹。那这属于少年的，你若是卖问光明哦，问其他哦是代见代理啦。歹势啦，我就是要问光明啊。顶面这个好提调，下骹像这上是哦，真有种上，志气超人，真有名望啦。要不顶面这个雨，这雨若算落雨，雨又落来哦，就已经无半年，淡薄雨啦。我这上去哦，雨落落来，怎啊淡薄雨？淡薄雨。无安尼，先呢，我搁另外写一字啦嘿。啊，来。这字。这柳老主啊，你这世人啊，啊这官大无用，目前就是茶嘛，茶干来当行火尔，哪有啥物路用？要是财宝较有路用啦。财宝。无安尼啦，上阿先呢，我搁另外写一字好无？哦，好啊。你真正啊，执迷不悟的，我咧看哦，你也是放弃大道。安怎讲？这在这边啊提调，是算是赔字，对无？这赔字顶面来加入金字，今天的金字是无贪。所以公主啊，你出世也毋着调题。即摆人哦，心肝是要受贪。啊，你这财字对无？加这柳这个木字，是毋是敢材料的材？啊，公主啊，你看想要做官，所以这木字咧，这材料材这材提调出去木字，啊，加这官是要官财官。所以啊，你啊放弃官道，莫继续。刘松英啊，刘松英，你哦死好啦！迄大海无坎过，你规气跳落，你也想要甲我比？我甲你讲啦，你即款的好做哦，马唔知家己面长啦，狗唔知家己尻川红啦。你想要甲我比状元？哈哈哈！你较早困的较有面啦！嘿嘿嘿嘿嘿嘿。公主啊，你这世人啊，免想要做官。我上命上遐尼久哦，毋捌看人的命遐尼歹。你的命哦，比前生较不如。人个狗仔哦，都人水身躯，可能男咧困，也你咧。哼！顺算命讲，我的命这尔只不如，比狗更较无路用。我生活伫这个朝代唔着时代，为其死死的，我会当搁再出世别个朝代的我。文顺啊，来，你看嘛，迄阿囝吼买这间厝吼，恁有介意无？有啦。哦，阿爹。这回嘛足宽的，比咱旧的迄吼加足大间的。
加足贵啊吼！无咯，我还是俗的着。咱顶回咧厝主就讲俗俗啊卖我100两银啊！哎呦，100两银啊！你甲看，后戏池、情花园，还佫有正假死，干那即个房间哦，差不多12间，也毋那干哩，灶骹4间，客房哦，里里扣扣哦，茶房哦，好斗起来，拢总800几平。阿弟啊，喂，你讲100两，100两，我这间厝。嘿，阿弟啊，喂，啊你这间厝买遐尔俗，你哪有甘无？摕一寡钱请一寡工人吼，甲咱斗搬厝，还有到这两个哦，搬甲遐尔辛苦，又够无良心的。哎呦，你实在有影会晓读，佫袂晓算，你来想看觅，恁爸安尼困欠是为着啥？啊？啊，我是安怎唔甘开钱，所以家己做，迄嘛是讲安尼有通安尼加减啊欠贵呀。你来想看觅，恁小弟哦，甲别人无共款，心念重病，着12指肠溃疡，胃下垂、胃破肝兼心脏无力。你甲看哦，敢若伊的医药费安尼1个月就爱开偌济钱。啊！恁爸若无安尼慢慢安尼欠，安尼才欠遐点，伊的医药费是要安怎去付？即摆咱无欠保呢。哦。哎呀，啊，讲到恁小弟走倒啦。啊，当迄破病假啊，啊，咱拢到伊通去困一醒啊，伊毋知有早条行到遮无？不要紧啦，迄吼拄则咧走来走去咧走水族，吞落拢轻松啊。小杨来，这样这样，这样，哎呦！讲起啊，叫你讲我安尼坐桥来，你就也甘愿安尼行，你也知影你家己的性命呢？你安尼行一步扫一声，行2步是扫无声了啊！你安尼实在有影哦，嗨！啊，你这讲啥？坐桥，钱歹趁，会晓算袂晓值啊！少年啊，袂晓想哦，食了你都唔正样哦。我甲你讲哦，有钱都爱欠欠啊，开，知无？是。无啊，我问你咧，即摆到底是我老爸还是你老爸啊？当然，你老爸啦。加先我就甲你办了。哦，无啊，阿姐唔讲，哦。唉，哪知遐济啦，比死人啦。咱吼人咧搬厝，就爱搬到半小时啦。啊，人吼有人请假，互伊坐哦，伊搁唔坐啦。啊，你欠2礼度，遐钱苗在着，早已棺材内底。啊！等，我搞死去！阿姊啊，你嘛知影，迄从细汉哦，阿爹哦就较疼小弟啊。人讲哦，慢囝食口好呢，所以讲吼，你莫甲伊计较啦。阿爹啊，咱这花园哪遮奇怪？是倒你奇怪？你甲看啦，人一般花园吼，拢是种花啦，或者是吼放在奇卡的物件。你毋讲哦，咱这个花园哦，迄中啊放一口子，足顶路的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叫人吼，过去甲卡起来，你看安怎？袂用的哦。